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尤。现在我又来水库淘金了。自从我捡到一个老钱包，好多小伙伴说想看看这个水库底到底还有什么东西。现在跟着阿尤走，这里发现了一个好货。你看这个木头被那个水泡成什么样了？是不是觉得很漂亮？你放在家里这样摆着都觉得是一件艺术品。像鹿耳，对，鹿茸，哦，鹿茸，鹿茸。好走，你看，是不是好多鱼？好多鱼。那里中间被人放了两副网，在那里。哎，这个鱼，真的你不知道水库底下到底有多少货。现在你看一下。这个鱼，我觉得它是自杀的，身上一点伤痕都没有。算了，不要管它了。现在我们过那边去淘金，Go Go Go！它飘起来是什么东西啊？来，给我看一下，白色的。哇呼！乖乖乖乖！什么东西？哇！我看到一把断鱼竿。断杆，应该是被鱼拉掉了，拉断的。这还有一副网，哇，这副网是什么网来的？这是抛网，抛网来的。还有死鱼，鱼泡。这个大野货，哎，先去拉蛋杆，什么鱼？大老黑，又是大老，对，哇，可惜了，太可惜了，这条货够大哦，够大。不过我还是赚了，我看这个鱼竿的质量挺好的，你是不是？看一下，但是也被拉断了。也是，那也是。这个浮漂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要25块钱一只一个，也赚了。就是这个大老黑，有点可惜。哇，没办法，怎么处理？直接把它埋了吧。那找个地方把它埋了吧，但是这个鱼竿我们还是要收走的。在这里，看这个鱼群的话，死的应该不超过一个星期。如果是漂着的话，这个鱼是没有那么快发臭的。但是我看了一下它的身体，这里不知道被什么东西咬了。哇，好臭啊！不要动它，还是把它埋先。有时候好奇心是好事，但是我这个有点太好奇了，还熏到了自己，太臭了。你要不要吃这条鱼？啊？要不要鱼？这个条鱼要不要？不要不要。太臭了。我给你20块钱，你要不要？你给我200块钱，我都不敢吃。埋了埋了。啊！哇，这个骨头被别人打开了吗？哇！好臭。再帮他做个墓碑，你要不要刻上字？大老黑之墓，没错，大老黑之墓。这个鱼竿我们就把它先走算了。这个
假鹿茸我们也带回去。谁能想到广东现在的天气啊，12月份哦，还这么热。我看到了一双鞋子，一只鞋子，有个。眼睛花了。哇，拍错了，有一条死鱼，这里又有好多死鱼啊！有哥，啊？我们好像是来找宝贝的哦。哦，对，看到，不过，你知道我这个搞野的人看到这些鱼比较兴奋，所以要过来看一下。不过都是死的，这些都是红木鸡，没有别的鱼，因为红木鸡比较傻嘛，如果天气冷的话，它会跳上来的。走，继续找我的淘金之旅，走。逛了大半个水库，没有找到什么好货，但是我找到这根鹿茸，还有一把断钓竿。感觉反正我是赚了，这个鹿茸我就回家洗干净，然后上个色什么的，买一点好的油漆上色，放到客厅的茶几上，我也来装装逼。如果你们想看鱼货的话，兄弟姐妹们可以给我在下方评论一下，我把那2副房收了给你们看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这里了，喜欢阿优的视频记得关注一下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鹿茸，价值不菲，应该。